各位听堂咱台湾的朋友，各位关爱台湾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今天参加诗抵抗认同台德跨国座谈会。我是座谈会的策划人以及主持人许平芬。疫情期间，很遗憾，在德国大部分的艺文活动都无法现场举行。很庆幸，在有台湾驻德代表处、德台协会以及德国台青会的支持，也特别感谢谢志伟大使的亲自参与，让库土台湾艺文会可以在短时间内筹备完成。我们希望经由阅读与诠释台湾诗人的作品，呼应与探讨台湾人国家的认同以及价值取舍。座谈会将分别进行中文场和德文场，以促进台德两国的艺文交流以及国际友人对台湾的关注与支持。台湾诗人郑炯明曾描述他的创作，不只是记录他个人生命历程的重要印记，也记录了半个世纪以来台湾在民主化的过程中坎坷的历史。今天，让我们透过诗人对生命的热情以及现实的敏感，唤醒我们的思考。好的，现在我来介绍今天演播室的来宾们。第一位，请到台湾驻德代表谢志伟博士，欢迎谢大使。大家好。第二位，文学台湾基金会董事长，也是今年辜永福文学奖得主郑炯明医师。郑医师你好。大家好。第三位，库土台湾艺文会，同时也是稍后问答时间的主持人黄子成。大家好。第四位，库土台湾艺文会，同时也是我们今天的导播田家伟。大家好，主持人好，郑医师好，谢大使好。各位从世界各地不同时区来参加的朋友们，稍后也有一段为您保留的问答时间。您的问题请在 YouTube 的聊天室留言。首先有请谢大使为我们做开幕致辞。有请谢大使。平分谢谢郑炯明兄、郑医师还有诗人大家好。那我们现场有几位年轻人，嘉伟跟这个子成大家好。我是台湾的驻德代表谢志伟。1949年，也就是德国战败4年重新站起来，1949年德意志联邦共和国成立的那一年，当时有一位非常著名的哲学家、社会学家，叫做阿多诺。他在1949年这一年，他写了一篇文章，2年之后，这篇文章公开的问世，在里面有一句关键话，在当时引起极为剧烈的争论和讨论，故为这个叫做 "Nach Auschwitz ein Gedicht zu schreiben ist barbarisch"， 翻成中文叫做在奥兹维兹之后，如果还有人写诗，那叫做野蛮。那奥斯维兹在今天的波兰是当时纳粹最大的犹太集中营。那么他这一句话的意思是，德意志民族在之前二战之前，纳粹之前200年左右，自诩为是一个诗人与思想家或者哲学家的国度，而这样的一个民族，这样的一个国度，竟然会出现纳粹12年屠杀犹太人600万，然后引起这个欧洲甚至于世界大战，死伤几千万人，对他来讲是一个无法承受的伤痛。那为什么用诗来作为代表？因为这个诗就是因整个文学的结晶，所以在传统的这个文学德国文人来讲，因拢讲是诗人、诗人是代表。那么这一句话是对诗的极大的绝望，但是它后面也呈现出来原本对诗极大的一种期待。那当时引起非常大的这一个争论，不过后来的证明，他也修正，
诗依旧是文学文化跟一个民族的精华之一。好，那么我今天有这个机会来看或者读或者来参与讨论郑炯明在戒严时代时阵一下来诗，我心中读了非常的震撼。在他这个诗里面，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些这个讨论，也会跟他一起来看看当时的背景。但是我可以这么讲，就是说他在1972年到1976年中间有另外一首诗，这个诗可以说是来回应这位阿多诺他所诗。我讲简单点起来，一个这首诗郑炯明所写叫做“没有比语言更厉害的武器”。他这么写：那天在书摊上看到一个人扑倒在地上，都在头壳顶头，撞击痛苦的样子，看起来就艰苦的。我问他什么代志？他一只手按住他的胸口，一只手指指着掉在旁边的诗集，很吃力的说：“没什么，没什么，我被爆炸的语言的碎片杀伤了。”然后气绝死去。当然可以有很多的讨论，可在这个地方，语言的结晶诗本身作为在戒严时代，它作为一个弱者文人手中的武器，那到底他对抗的是谁？他要保护的是谁？我们今天跟郑炯明医师可以有一番讨论。有他诗作的后面的诗学，有他那个时代的背景，有他的亲身经历。对我来讲，郑炯明医师在戒严时代写下这首诗，写下这些诗，是传达了他个人到今天永不停止的对台湾永远的爱。那么这个永远的爱本身有被做成曲，那么郑炯明医师写的诗。我想我的开幕致辞先到这个地方，我这边也先谢谢评分，还有我们几位年轻人，能够让今天的这一个诗抵抗认同能够顺利成功的出现。永远的爱，这是我们对台湾这块土地的许诺。我把大使是的，永远的爱是每一个台湾人对这片土地的依恋。郑医师曾写下这个深刻的感受，而这个心情由陈武雄老师作曲，于2011年首次发表于高雄市音乐馆。10年后的今天，由吕德钢琴家刘彩瑜伴奏，声乐家黄雅中为您演唱《永远的爱》。在呀。
因为的爱，我在忙，唱一首好听的歌给心爱的人，写一首感动的诗，捍卫自己的土地。郑炯明医师在1972年写的诗《狗》，谢大使曾经在他的诗评中定位这首诗是台湾抵抗美学的代表作品。现在，请郑医师为我们朗读谢大使语坛评论，有请郑医师、谢大使。好，谢谢。来，郑医师讲。好，这下，我是郑炯明，感谢台湾驻德代表处谢志伟大使以工作人员辛苦地策划诗抵抗认同这个座谈会，让我有机会透过视讯和各位见面，谈谈我的诗，朗读我的作品，我感到非常荣幸。现在我就来朗诵这一首《狗》。我不是一只老实的狗，我知道，因为老实的狗是不会的。在这样漆黑的晚上，我的主人给我戴上一个口罩，好让我张不开嘴巴会叫，吵醒大家的美梦。我了解他的苦心，然而我是不能不会的啊。作为一只清醒的狗，即使会不出声，我也必须会，不断地会，在我心的深谷里会，从天黑一直会到黎明。我知道，我不是一只老实的狗，因为老实的狗是不会的。在这样漆黑的晚上，这一首写于1972年的作品，当时我还很年轻，是24岁。1947年2月，台湾发生228事件，隔年我出生。1949年5月20日，台湾开始戒严。1987年7月初，我曾应北美台湾文学研究会的要求，到美国巡回演讲。就在7月15日，我在芝加哥的高速公路，坐在我朋友的汽车上，听到宣布台湾解除戒严的新闻。我的人生的前半段是在戒严体制下成长的。我在《番薯之歌》的尾页写着：“本书献给为理想的明天而奋斗的幸与不幸的人。”诗集里的番薯和给独裁者等诗，严厉批判和讽刺台湾专制的政治体制。很多朋友为我担心。当时主编历史刊的赵天仪，台大教授赵天仪有一次对我说：“炯明啊，晚上在书桌上读到你记得的那些敏感的诗的时候，我也心中迫不切呢。”在这里，我要向各位报告2件令人惊奇，也是台湾诗华史上不曾发生，放在世界诗华史上也是绝无仅有的事。一个是我的诗集《番薯之歌》，留入的当时因为美丽岛事件在狱中服刑的那些受难人，包括像作家王拓啦、杨庆柱啦，以及还有戴正耀、张入忠、季万生等人。他们虽然住在不同的牢房，但是他们却在传阅着《番薯之歌》。而这本诗集的后半段，就是在描写他们这些追求民主、自由理想的政治的受难者的心境。在读那些感人这些感人的画面，而诗抚慰了他们受创的心灵。第二个是1981年1月9号，当时
因为蔡有权和许昭哲他们组织了台独一个联谊会，政治受害者联谊会，而在他们的大会的章程里面，后来写进了台湾应该主张独立的这个提案，所以他们马上被政府抓起来。好，那在这个审判的过程当中，陈水扁律师在高等法院的辩护庭上说：“感谢庭上这么耐心听完我讲完台独无罪的辩护词，感谢两位台湾的良心犯许朝德、蔡有权先生，由于你们的牺牲奉献，才让我有机会说出台湾人民的心声。如果有形的国家法庭无法为你们伸张正义，相信将来在台湾人民无形的良心的法庭上，一定会还给你们清白。第三，感谢旁听席上的朋友，你们的旁听将是台湾司法史上最伟大的见证者，也是永远抹不掉的伟大的录音。最后还有伟大的台湾人民，虽然无法到庭旁听，但是我知道你们也有话说。”然后陈水扁律师当庭朗诵了《给独裁者和番薯》这两首诗。给独裁者创作于1980年，番薯创作于1979年。番薯的这首诗的最后的3节是这样写的：对这些从前我都忍耐着，只暗暗怨叹自己的命运。唉，谁让我是一条番薯，人见人爱的番薯。但今天不行了，从今天开始，我不再沉默，我要站出来说话，以番薯的立场说话。不管你愿不愿听，我要说，对着广阔的田野大声说，请不要那样对待我啊！我是无辜的，我没有罪。刚才我朗诵的那一首歌，谢大使他也有写了一个非常精彩的这个感想，而且写得非常真挚。张明兄，你讲到这吼，我拄啊就是一直伫想讲，我去当阵，我家己伫读个这首诗的时阵吼，我是啥物心情？然后从那边再去思考，我伫写你这首诗，伫脸书伫评论你这首诗的时阵，我也会记，迄是今年2月10号，德国要咧落雪，还有一天啊，我坐喺这个书桌前面啊，已经暗时啊。其实准备要困了，我看到窗外看出去啊，路上两边树叶上面还有那种残雪放在那个地方。当时我读到你这首诗，我就在想，当年你伫1972年伫写这首诗的时候，1971年我们台湾刚刚被迫或者是离开联合国，被赶出联合国。蒋介石是1975年3年之后才去世，距离1979年美丽岛事件还有7年，距离台湾解严还有15年或者是15年，所以我当时你读的时候我很有感触，在那种残雪半夜的一个氛围之下，我第一个看到我就想说，这是一首否定的抵抗美学啊！我为什么安尼想？我发现第一句内底，我不是一只老实的狗，就有一个不在里面。第二句话，老实的狗是不废的，又来了一个不，后面又有一个不废的，来背了哈，或者不断的，然后这个对比，狗是爱背啊，狗本身就是吠叫，然后我在你里面有就看到，就是说这个天黑，从天黑飞到黎明，所以我当时就很有感触，所以我就把我的一些想法写下来。啊，拄好讲，这个最近看到日本人给你出一本册，就是你的诗啊，做一个抵抗的美学等等，在后面当然有一个认同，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就把诗、抵抗跟认同放进去。我就真欢喜有这个机会，我想要亲自。给你请教一下，就是讲，
你写这首诗的时阵，迄当阵迄个心情，你为什么用狗来做这首诗的主题？啊，你伫内底所写的，就是讲一个我的主人啊，给我戴上一个口罩啊，然后这个口罩戴上去就不会吵醒大家的美梦。吵这个字啊，其实就是口罩的意思，因为口旁边一个少，就少一张口，就是把你口给罩起来哦。所以我为诗本身的这个角度来看，你这个所搭配出来的这款情境，跟你文字的使用，我只能讲说，非常的打击，非常的进入我们的心情。那当然，吵跟和谐是一个对比啊，我就想到东西的氛围，社会的氛围，它是不是就是要你和谐？啊，你这个诗人，这个唔惊死，刚刚我们听欧北杯，吵醒我们的美梦啊。那个美里面还有一个阳在里面啊，阳是温驯的哦，啊，你这狗是不听话的，所有这些对比啊，我读的心中非常的震动，所以今仔真多谢来有这个机会，我是借问者讲，你伫写这首诗的时候，你当时在这个在构搭啊，在一整个这个情境，还有所使用的语言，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首诗，算是我早期的作品，也是很重要的一首之一的哈。那当时我在真正的开始诗的创作，大概20岁左右啊。我当时的创作的理念就是，我希望用比较平缓的语言表现深刻的思想，啊，所以我努力去实践，啊，这第一点。第二点就是。因为我到台中读大学，认识了立思刊的那些前辈们啊，像陈千儒啦、白秋、赵天仪啦、林亨泰等等。那立思刊，各位想看看，这个立思刊是斗笠嘛？斗笠是很踏实的，要在台湾的现实上办的一本诗集诗刊，和所谓皇冠是不一样的。所以立思刊是他对于台湾的现实，是非常，等于说，很主张立思社的同仁，大部分都是希望能够对于针对台湾的现实，能够去找出写作的题材。那我在那种氛围下，我又跟随着这个陈千儒老师，我受到他很多的指导。那么有一天我就想到说，用这一只狗。用会那背的声被禁止来做一些联想，后来就很自然的把它完成这首诗。那当然在完成的过程当中，这个就是有一种很自然的、巧妙的形成的啊。用口罩，我们有时候当时虽然比较少，但还是有人用口罩。口罩吵醒他的美梦，那这一些隐喻，刚好都巧妙的表现在这首诗上。然后最后一段再稍微再改变一下顺序，再重复这样，这个变成了一种隐喻象征性，对于那个那样的一个戒严的时代，就是那种政治的氛围之下、肃杀的情形之下，它一方面就是要对你的思想，还有对你的一些言行控制的时候，那么其实当时。我们也知道台湾的历史的发展发生了很多的悲剧，那在表现这些悲剧的时候，我希望是用一种比较不一样的方式来表现。所以你可以看出这首歌里面也没有很激情啊，也没有很那种激昂的那些情绪在，而是很客观的叙述的那些慢慢把它呈现出来。那这个我说到这里，我稍微谈一下，就是其实我早年的就是在那个年纪的时候。我从立思刊看到这个陈千儒先生，他介绍了德国的20年代和30年代的新极物主义的诗作，那是第一次大战以后的一些，它出现的时间不是很长，大概是经过10几年左右。它代表诗人像雷马克啦，还有作家雷马克，还有这个凯斯特纳等等那些作品，他有翻译的不多，但是我觉得也有收获。
就是他们那一种诗的写法，那种对文学艺术的掌握，他们就是说，他们非常反对表现主义，他们希望能够在表现文学的时候，需要用比较客观的，用比较那种叙述性的、客观的，有点类似报道性的，但是里面有深刻的思想。那我就从那边也得到了一些领悟，所以这首诗也算是很符合那一种。你内底这句话吼，我因为我要来评这首诗非常吸引我，所以我很仔细给他读吼。我有一寡说的话，拢用台语给读，尤其是“肥”这句字，“肥”咱台语叫做“肥”嘛，迄个“肥”有一个爆发性。那用中文还是北京语来念“肺”，那个无声哦，“肺”哦，迄个会无声，所以我听到迄个“肥”，但是“肥”戴了口罩是肥不出来，所以那个对比也冲击性，肥不出来，那种爆发力很强，所以我就看到。你倒数第4行下来对吼，你讲天黑一直废到黎明，这句话我在那边琢磨了很久了。废到黎明到底是从时间一直废到天亮，还是一直废到黎明出现？就是有一个目的性哦。我觉得这句话我不知道你当初是怎么想，但是这句话在里面它是一个很微妙的一句话。你是天黑肥到时间啦吼，肥到烧声，肥到黎明到，还是讲黎明不到，我会肥个肥袂停。那这个作为这个诗人来讲，你认为你下一届今天留下的这一些诗，回头再来看，台湾现在已经有所谓的转型正义嘛哈，回头再来看，那么。我知道你在过去那些年里面，其实戒严时代或戒严时代之后，你就这一块的观察，题目非常的写实，但是诗本身也非常的文学。一度我特别公留了一半，是不是在这方面，你这方面也做了一些创作吗？我想讲在从天黑一直会到黎明的对吧？哈，这。本来很单纯的，只是说从天黑半夜一直会到黎明，这是一个解释嘛。那也可以解释说，一直会到这个等于光明出现了，那就时间就更长了。它有双重的解读，都可以，都可以啊。那有时候诗人在思考的当中，有时候不管你可以说是灵感啊，或者说你因为你受到了语言的那种训练。还有把你想要表达的那个思想，把它互相的结合，巧妙的结合，然后又结合的非常的自然。那我在写这些所谓抵抗的诗或者是批判的诗，我很注意到一点，我非常严谨的遵守所谓诗艺术的这个等于那种艺术还是要被称为文学诗艺术，还是要有它的标准，有一些不成标准的标准。因为你如果是在太激昂啊、太冲动那些写出来的作品，情绪化的作品，它的作品的生命力不会很长，它就很容易变成一种新闻诗。那新闻诗的话，它的生命力就比较长，就比较短，就会变得比较短这样。你讲到这哈，我另外还读到您之前刚也提到新闻式的一时的这种反应，还有。作为文学，它机理所带来的那种感动的力量哦，我知道你写到有一首诗叫做《童话》哦，我读了就掉眼泪哦，可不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这个背景？这首童话这首诗哈，是写。1980年发生，迄阵啊，美丽岛事件发生无偌久啊，施华的关在施华的，有关在军华的，林义雄先生是关在军华那边啊。那很不幸的就发生了228这个惨案，就是在林义雄家的住处，他的妈妈还有2个相生啊查囡仔。
被杀害的。当时是他的秘书就田秋瑾回来看到了，还有另外一个这个女儿焕君，她也身受重伤。这个是在当时各位可能也没有体会到没有亲身经历那种非常悲惨的那种事情啊。可以说发生这个事件以后，整个台湾的媒体啊，等于休克了，我可以这样形容，因为从来没有这样过，但是到现在凶手还找不到，这个很奇怪啊。那这个事件惨案发生以后，有很多人诗人啊、作家想要表达这样的一些心情啊但是有一些写着诗啊，有写小，甚至有一些用小说的形式来写，但是不知道怎么样，我也想写，把我的心情表现出对这个事件，但是想了好几年都想不到。经过了5年，我在第5年的时候，突然出现一个灵感，一个 idea 来以后，我就把它说我找到要表现的形式了以后，我就很快的就完成这首诗《童话》。那么现在我就朗诵给各位听。童话纪念一对孪生女孩的死，是一则黑色的童话，不幸里面成了故事中的主角。多少人叹息，多少人哭泣，也无法缝合流血的伤口。带着惊惶，带着苍白的纯真，你们提早离开了这丑陋的世界，变成2只无依的天鹅，飞翔一望无垠的穹空。我说，小女孩，你感到孤单吗？如果我的诗句不能与你作伴，请继续飞吧，不要回首，一直飞到黑夜的尽头。那时你们会恢复原来可爱的模样。不，是一对亭亭玉立、散发着爱与希望的女神。那么我这首诗把一个悲剧处理成这样的一个方式，我没有在诗中去谴责凶手的残忍、可恶等等，我把它提升到另外一个境界。因为刚才我也谈到，如果你写这些有关于政治啊，或是其他现实的那些事情作为题材，把它写成诗的时候，最忌讳变成一个新闻性的诗。新闻诗的话，第一次看起来还不错，还有感动；第2次它的感动度，第3次就会慢慢减低了。可能5年以后你就不会感动了。但是这一首诗，到现在已经好几十年了，我觉得每次拿起来，我觉得还是有那种诗的美感，还有那种诗的对于逝者的一种怀念，那种感伤，这个就是说我自认为我有把它提升到一个诗的一个境界，这样的话，是我过去到现在也是在处理这些现实的诗的时候，我都是秉持这样的一个原则。我有一个比喻一个比喻就是讲，这个诗啊，他在这么多的讯息里面，他要用比较短的语言比新闻报道短，比小说短，长短篇小说都还要短，所以很像一杯苦涩的这个 espresso 它不是 americano， 它是这个 espresso。你知道定义来的诗叫做 gedicht。gedicht 这个字后面那个 dict 其实就是浓缩的意思。懂德文都知道，那个 dict 其实是浓缩，就是把一件事情的也本质也精神，用这个语言本身所内涵的力量把它写出来。所以你讲的完全不对经过这么多年，有时候一首诗我们刚才不敢拿出来读呢。很多人不知道，你从妈妈被捅好几刀的时候，那时候
他一对双胞胎，平均加亮君7回，也都是好几刀。那么姐姐叫做焕君高慧，大他们2岁，焕君能够救活，其实是奇迹了。哦，你这出戏来的又出现了“黑夜”这个字，黑色的童话，黑夜。拍摄，我想请教一下，你对这两题，当你作为一个诗人，我看到里面有这样的一个童话本身其实是美丽的，那么就好像黑夜跟光明，童话前面有一个黑色，那么他们2个这张的天使，其实后面天使的，如果黑夜就是天明的对比，那么天使的对比应该是魔鬼哦。差不多经过40几年了，到今仔日41年了，其实这个案子还没有破嘛哈，所以某种程度，好像台湾的黑夜，我这么问好了，你感觉台湾的黑夜过去了吗？应该是还没有，因为在台湾现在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不只是我们的问题，还有外面的问题。像这摆这个武汉肺炎这样代志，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什么代志？就是讲这个武汉肺炎，就是武汉肺炎那些疫苗的问题，现在最接近的嘛，本来这是医学上的问题，但是它都变成一个很政治上的，还有对政治上再加了很多的那种因素下去的问题。那回到刚才你讲的这个童话应该是给小孩子欢乐、希望、喜悦等等的，所以我说用这个黑色的童话，这是一种象征性的。开始我就说这是一则黑色童话，不幸你们变成了故事中的主角，就直接就切入了。所以这首诗一般的在当时发表以后反应都非常的好。那后来林义雄先生在他的老家，他也成立一个这个纪念的小学的纪念室，在他们自己的地方，他也收集了一些有关于这个事件的诗作品。他这首诗也放在里面。那经过了好几十年，大概4、5年前，我有一次到台北去，我跟我的好朋友李明勇先生，那我们吃完饭去散步，饭店出来去散步，刚好我说，经过这个义光教会，就是这个事件发生的地方，我忽然说，我们是不是当时我曾请一个朋友把它写成这个书法一个横的一个横幅的一个书法，就是这首诗。我说当时有送给他们，不知道现在还在不在。那一天是刚好礼拜天，他们有在做礼拜那我就进去到这个当时这个惨案的发生的地方，我们就从旁边过去，走到地下室，因为当时是在地下室嘛。在地下室还放着那台钢琴，钢琴的上面就是放着这一首诗，让我觉得也是蛮感动的不是说我的诗放在那边感动，而是说这个一个文学作品，这首诗描写一个悲剧，然后放在悲剧的场所，然后经过好几年，其实应该是30几年以后，我又回到原地去看那些作品，就是很感慨。其实你讲的这个在德语内底这个对，我落去有一些机缘我就认识了焕君，然后我也知道他后来他到了，因为送到美国去救治，然后就在那边成长。他后来嫁给一位虔诚的基督徒林先生嘛那我也看过他
在有些时候回忆或者去描写他的那些当时的情景哈。我刚刚会问说，黑夜过去了没有哈？台湾的黑夜还没过去，但是我看到焕君后来他所写的一些，不管是回忆也好，或是一些随手笔记也好，我从他所写的那一些内容里面，我看到的光明，那不是没有仇恨这2个字，没有怨恨这2个字，有一些回忆跟怀念他的两个妹妹，在德文里面童话这个字叫做 Märchen，Märchen 的意思是很多人可能没有去想，中文就直接翻成童话嘛Märchen 它的古老的意思叫做讯息，是一个 message， 所以我从这个黑色的童话这里面获得这个讯息，这个讯息告诉我们，阴云还在台湾的头上，天黑还是现状，但是有这首诗，有你们在写这些诗，它作为悲剧的一种洗涤第一这个西方来讲，也希腊文来讲，悲剧的功能叫做 catharsis，catharsis 翻成我们中文叫做升华，叫做洗涤，就是把云雾给冲开，让那个物主咱台语这能力，狱卒不能用台语念，台语念变成狱卒，它袂了，要物主它掉的，把它解开，这个物主跟咱拄来的呸同款那我有这我今天其实要利用这个机会给你写多下，就是有这些诗，让我们让那个物质跟心情的洗涤有一个黎明在望。你给你写多下安尼嘛？不敢谈到诗的功能我认为诗的功能不是说它去改变了政治啊，还是改变了什么现实啊？我记得当时这个没2-4年前，那个选举啊，这个中美断交的时候选举，2位作家，这个杨庆柱和王拓，他们就出来选举嘛，当时他们认为是文学没有发挥它的功能，但是文学的功能不是在那一方面的。文学的功能，它的作用是在对于人的心灵的一种安慰和洗涤。所以我刚才也有稍微谈到这个我的诗集刘运的这个美丽岛的那些受刑人的传阅的时候，我相信他们在读那些诗是在写他们这些人自己的时候，他在读到的时候那种感动，不是我们可以体会的。所以这些受难人，他们在监牢里面都有一个等于一个心愿因为有些是我认识的，有些是我不认识的。他们都说我出来，我一定要找到，我一定要去见一下这个诗的作者郑九龄医师。结果后来我们见面了你的名叫做九明内底都是有光、有亮、有温暖所以现在我就觉得说原来诗的功能就是这样啦，就是这样那种对于人的心灵的那种安慰那一种受创的人的心灵的时候，我就认为说这个也是我作为一个诗的创作者的等于能够做到的地方而已。你一开始有提到有一首诗嘛因为我们今天这个诗是讲诗抵抗跟灵动那你刚有特别提到的番薯足多朋友拢知影，我就是大汉子，因为阮爸爸是1949年为中国的广东来到台湾，阮妈妈是一个高雄人，其实阮妈妈是应该算得上是澎湖啦，澎湖七美，所以阮阿嬷因拢是澎湖七美8
搬到离开七美，才搬到那个高雄，高雄的基丁啦，所以我常开玩笑讲啊，讲阮阿嬷是平湖七米，其实较早平湖迄个七米，不是叫做七米呢，是叫做八米，是阮阿嬷离开大概做七米，我常着开玩笑这么讲。那对我来讲，这个偶尔寒极，然后为偶尔慢慢尽量变做寒极，我觉得这对我个人来讲也是一个心路历程。我这后来我开玩笑讲，我小朋友跟我爸讲爸，国民党讲我是光当，有影光袂叮当的所以这个寒极我也很想说，第一句话你就说狠狠地把我从温暖的土里连根挖起，说是给我自由。这个自由跟狠狠的这两个字怎么搭得起来？我会救梦这里。首先，我稍微叙述一下这一首诗的背景。这一首诗当时是因为也是一个政治案件，就是宜敦化事件。那宜敦化事件，而且有一些受到它的这个事件的影响。我们知道宜敦化是现在以前的这个高雄县它是所谓黑派的，因为以前还没有民进党的时候，他本来是党外的时代那他当过第一届国大代表啦、县长啦，但是他竟然也是中国统一联盟的名誉主席这个身份他曾经因为渎职被判2年啦，就是这个保外就医后来这个很有意思，他是因为跟他的儿子因为吴泰安的叛乱案被捕的。这个吴泰安这个人，老张公文是头壳有点消不正常，因为他跑到日本去了，要偷渡回来，然后接近于敦花拢摕那个台公一时封于敦花是陆军总司令啦，因为要帮革命啦那于敦花自己也有看一些读卖新闻，比较左派的读卖新闻当局就认为，因为这个吴泰安的证词说他是因为当局认定那个是匪谍，所以他就变成知匪不报为匪宣传，就被捉起来了，判刑8年。那当时已经台湾的这个政治上这个判决稍微有点对外公开，这个案子是公开的当时一个很有名的记者叫做司马文武，他曾在江春南江春南他去法庭上的旁听以后，他是《民众日报》写了一篇特稿，他就那篇特稿就是文情并茂，就是他是对于当时的这个政府罗织这个罪名来把他用于敦花来入罪的话，他的心情非常重，写一篇特稿，我看了也是非常的沉重后来真的是判刑就入罪了，但是吴泰安马上不久就被枪毙了。为什么？因为当局要把这个证据怕以后泄露出来，要毁证毁证对灭证。所以我当时就在那一种心境下写的这一首番薯。所以最后的那个是说我没有罪，我要对着广阔的田野大师说我没有罪。前面一点就是刚才那诗人，我是打唐宋后面，刚才有唐宋到然后拿去烤，拿去油炸，拿去烈日下晒，拿去煮成一碗一碗香喷喷的稀饭，吃掉了我最的部分，还把我最营养的部分，最营养的部分，还把我贫血的叶拿起来吃对这些从前我都忍耐着只安安怨叹自己的命运写让我是一条番薯，人见人爱的番薯。所以当时那种心境，我就写这首诗。这首诗是当时被认为是在那个年代被据为最当时本土意识的一首代表作的1979年。是这个
这个到今天哈，我今天到现在我还注意到一个现象哈，因为咱台湾的你在内地当然跟大家都一看一定会联想到，虽然没有提到台湾，但是基本上到今天番薯的这个形象，它除了番薯的本质，对咱台湾人来讲以外，番薯的形象。伊嘛是一个咱台湾的这个台湾的一个图嘛哈，我发现有很多人他在各种不同的地方会，譬如说地盘啊，是讲做一个要送人的欧米茄，伊拢来做成这个番薯的样子。其实我一直对番薯这个字哈，一直有一个想法，伊本来嘛是外来的番嘛哈，也并不是说本土的，并不是本土的。这个最早是有从这个中南美洲一直传到家来。那我是觉得这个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情形。我不知道你知不知哈？二师，你伫写这首诗进行1979年，进行1959年，伫德国有一位作家，伊老手摕到这个诺贝尔文学奖，这个人叫做 Günter Grass。这个 Günter Grass 哇，死骨铁皮骨内底吼，死骨嘿，伊的第一段内底，我读起这首诗，我立刻就想到，活生生把这个番薯从温暖的土地给拔起来。大家哪拢会记的吼，死骨这一部小说，小说甲电影内底拢有。内底啊，一开始一个重点就是讲这个查某人，迄就是伊的，算是伊的迄个阿嬷吼。第一个，因是咱的番薯果是因的马铃薯吼，李林是，在一个马铃薯田地里面。那这位诺贝尔文学奖的作家哦，2年前过身，应该超2年前，伊伫这个所在，把这个。因为马铃薯跟番薯同款是地底的这个根茎嘛吼，要把它连根拔起来。伊这个我看到你这首诗，我立刻想到那个情景，就是讲，因为迄当中德意志、奥国那个波兰那一块哈，有非常多混杂在一起的问题，然后那个战争使得很多人。必须跟土地、跟家园离开啊，所以你这个把番薯连根拔起，这是遥遥呼应着这个 Günter Grass 以这部小说《铁皮鼓洗鼓》来的，一开始很重要的一个点，让当地的让人离开他的土地。我同样一个问题，今天台湾人还有这个问题吗？因为这个牵涉到。我们在这块土地的根还是浮根、抽根，还是牢牢的结根在地上？台湾现在变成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就是说，我相信绝大部分的生活在这个岛屿上的人民，不管是过去先后来到台湾的，应该都慢慢融入这块土地。而变成他们一个，不管是故乡啦，还是说永远的一个生存之地，因为你离开也没有地方去了，所以大部分应该是都是有这种想法，一种感受，但是唯一有一个，还是有少数的又少的人，他们是另外一种，你说是。这些人他的想法跟很大部分人是不一样的，他还是有一个幻想，所以我常常在写一些短文的时候，我常说，台湾内部的中统还是有这些人存在，他的想法跟你不一样的，虽然你说文字一样，你说同文同种也好，但是经过了台湾经过了那几百年200-300以后，变成一个现在这么的局势。其实，虽然语言有重叠，但是文字也有，但是其实两岸的这个想法已经差太多了。一个是
自由民主的社会，一个是职权的社会，是目前是这样。这个你知影我拄仔讲我是这个欧亚韩籍嘛吼，但是我昨天6月1号，那么后天是6月4号，今天6月2号，6月4号就是1989年60天安门。我昨天跟全球大概有超过100位啊，那发言的大概有35位左右。昨天我应他们之邀参加了为60点一根蜡烛的纪念啊。我跟这一些好，包括大家所熟悉的王丹，还有我们现在也在台湾的乌尔开西，他还是那个立法院还是人权委员会的主席等等。那我就觉得哇嘎，这里面哦，那个王丹是中国人汉族哦，那乌尔开西是维吾尔族。那我跟这一些朋友，从在台湾当年读书在德国到现在在德国，我跟他们真的，我觉得跟他们像兄弟姐妹。我们有一个共同的语言，我们有一个共同的理念，这个理念叫做自由、民主、人权还有尊严。所以我看人家人是很可以谈得起来，但是这些有人又说我要散播仇恨，但是这是事实，就是说我在国内就有很多的人讲我是，因为我爸爸是外省人嘛，所以很多人说我是叛徒啊，说我是外省的叛徒。有时候在街上，现在比较少。以前在台北街头，常常被挑衅的，我的那个真的是要打我呢。现在比较少，现在我在德国他打不到，这嘛金牌供哈。那不管怎么样，我就常跟台湾的员工，如果你的认同的基础，哦，跟这块土地是像脱了根的番薯被拔掉，那我就什么叫做同文同种？同样的蚊子咬起来同样的种，这叫做同文同种。那只蚊子就是中国共产党嘛，哦，但是我个人我不放弃了，我一直觉得，因为我们还有金恒伟，譬如说啊之前的傅政，啊之前的殷海光、张忠栋，我现在随便想一想，哦，都可以觉得这个漆黑的夜晚还是会过去的哦，但是同时说真的也感受到有一种危机感，那这个是很多台湾人所有的。那这时候来读你的诗，它又有一种 release， 有一种希望啊，大概一种洗涤啊。谢谢谢大使的导读哦，让我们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可以走一遍50年来台湾民主的历程。也谢谢郑医师哦，写诗写实写台湾，用平凡的语言跟他深刻的思想来安慰洗涤台湾人心。谢大使刚说，阴云还在台湾的天上，那我们相信黎明在望。那现在接下来有20分钟的一个观众问答时间。您在聊天室写的问题刚刚看大家在这个线上都不离不弃，就是努力的，就是看，所以现在我们尽可能请嘉宾为您回答。我现在把时间交给我的联合主持人子晨。谢谢评分。那现在我们来到了我们 Q&A 的时间，感谢观众在这个聊天室的踊跃发问。那就今天的主题，我这边稍微做了一个统整，然后挑选了几个问题，想要请教这个我们今天的2位嘉宾，郑医师以及谢大使。那为了尽量回答到我们观众所有的问题，请尽量在这个3到5分钟内做一个简单的回答，这样子。那第一个问题是想要请教郑医师的，当时加入这个律师社以及创办文学界时，台湾仍处于这个戒严时期。那在公开您诗的当下，您的心境为何？会很害怕国民政府被国民政府逮捕吗？然后不知道当时身边的人是不是支持你？关于这个问题当时我是一个大学生，医学院的学生那我跟这些所谓台湾的作家，他们
这些前辈，他们就是跨越语言的一代，就是等于是日治时代末期就开始写作，然后到战后要经过语言的转换，经过了10年才踏出来这样。那我参加这个诗社，第诗社是一个本土的诗社，那我们就是对于台湾的现实比较关心我们不再写那些比较那种所谓离我们现实生活很远的那些作品，所以很自然而然，大概我在那个年纪写的这些非常具有批判性、讽刺性的作品，当时是还没有遭到什么样的一个所谓情治单位的骚扰或约谈，是这样。这好，要去抓他，得读懂他的诗，要读懂他的诗，得有一点文化水平或者文化水准，所以博朗 K D 也有一定程度的意涵嘛。所以我这个番薯之歌能够安全进入到监狱里面，表示那些狱卒他们看不懂。是，谢谢这个郑医师。那第二个问题是来自这个林小姐，那也是请问郑医师，写诗要为了自己而写，还是为了时代或者世界而写？那哪一个比较重要呢？然后请问您一路上如何挺过来，成为一位伟大的诗人呢？说伟大的诗人我不敢当哈，但是一般的诗人他的创作的过程当中，他会受到外界的刺激和内部的自己的思考看的书啦还是什么样的想法而去创作。那作的话，他一心只是把这样的诗写的认为他是最好的状况出来，然后让读者读。但是我的诗也不是说完全为读者而写，有时候可能也是为自己而写，因为希望能够写出来，这样会比较觉得比较轻松一点所以我的作品虽然现实性很强，但是我在写那些现实性作品的时候，还是拿捏的以诗为艺术这样的一个条件存在的。了解，谢谢。那好，那下一个问题是，也来自这个戏子的林小姐，想请教郑医师，要如何教育下一代面对威权呢？我想最好的就是教育了台湾在这方面虽然有进步，但是我觉得还是不够那作为一个现代的一个国民，他在一个国民，他从小学、中学、大学我们就说从小学、中学好了，他应该有那种环境去教导，去让这些他的未来的下一代能够学到一些比较他的人文这个土地的这个国家的一种比较好的文化的那一面而不是说它不是一种语言教育而已，它是透过语言教育来让这些年轻的学子能够去了解，那么他这样的话，他就会比较对他这土地就感情就会比较深了。我可以补充一下吗？好，其实台湾现在的问题不是威权问题，是权威问题。因为台湾自由化以后每一个人基本上都可以成为，只要他用功，他努力，他可以成为自己的一个权威。我觉得我们现在教育，这是跟我们以前非常不一样的。现在当然也有改变。我简单讲，就是说，我们应该是从价值上面作为教育的基础，给他国西公，不是国家民族恭喜在，也不一定是说台湾的未来。你如果要针对台湾的未来，那他还是应该要知道我为什么要为台湾的未来担心，因为给他这个给他来对作为一个人，作为一个自由人那如果这个价值能够确定清楚，我觉得所有的权威都不足惧。那我这边讲的所有的威权都不足惧。那我这边讲的权威，这个 authority 这个权威，指的就是把价值、把自由民主作为最高的这一个权威，你就不会怕中国或者是哪里来的这个威权。谢谢。那这个还有一个问题是来自这个王小姐，那
他是说这个，郑医师在作品《狗》里面用表达了许多层次的对比意象，表达了对抗的意思的思想。请问郑医师，您在1970年代写下这首诗，这是当时您对台湾政治和社会的看法。身为诗人，您经历过台湾许多重要历史时刻，面对当代的台湾，您是否可以给我们一些期许？谢谢。那个子成，你可以先问下一个问题给那个谢大使吗？那个郑医师现在OK 好，这个问题就是下一个问题给谢大使。那请教谢大使，香港大纪元记者梁真遭受人身攻击，难道言论自由已死？台湾人如何能够协助？政府部门可以有计划接受香港移民吗？第一个，我其实整体来讲对于很多跟中共理念不同的人，对于我刚讲，对于自由对抗这个真正的这种暴力权威，所有的台湾人都应该站出来。香港人、大纪元的记者，我们台湾所有的每一个人都应该要站出来，不是到了国外站出来，在台湾就应该站出来。那么在这一点上，我个人认为，如果有民怨，那是有道理的。就为什么在一个强调自由民主的社会里面，会有另外一批人，我点名，我直接讲，譬如说叫白狼，这些人是黑社会，这些人能够立足，是因为他们在中国有利用价值。好，我可以尊重白狼的统一理念，类似像他们这些人，也应该尊重我们对于自由民主甚至于独立，我们这个的理念。这就是我刚刚讲的，如果一个人的价值就是大中国统一，那么我举一个例子，6·4天安门这些人怎么说？你对干出6·4天安门大屠杀的中国共产党政权，你还认同吗？那我们的教育里面就应该分开，台湾是台湾，政治是政治，台湾的认同也有很多种层次，对于大中国的认同也有很多种层次。那么这两者，我只有在一种情况下我可以接受，你不可以仗势暴力。绝大部分的台湾人，绝大部分的像记者，他们只不过尽他们的责，或者尽他们的良心。你看那个林荣基在香港有生命危险，所以才会来台湾，就到了台湾，竟然被泼漆，竟然被威胁。我觉得作为台湾人，我很丢脸，我也没办法接受。台湾德文有一句话叫做 "Streitbare Demokratie" 或者 "Abwehrbare Demokratie"， 就是说防御民主，民主不是天上掉下来，天上掉下来只有两样东西啊，一个叫做雨滴，一个叫鸟屎啊。自由民主没有天上掉下来的，你要去防卫它，你要去为它捍卫它，不然的话，像郑炯明医师他们那一代，他们是冒着生命的危险。不管有没有被牺牲，他们冒着生命的危险，我们责无旁贷啊！不是只为自己人，要为所有的自由人。那尤其是在整个所谓的这个华人文化圈里面，台湾人有这个义务，不要让暴力在台湾出现，这种暴力。是的，谢谢谢大使的回应。那现在再请教这个郑医师。刚刚这个我问的问题是来自我们的观众，叫做王小姐。那她是问说，郑医师在作品《狗》里面用表达了许多层次的对比意象，表达了对抗的思想。请问郑医师，您在1970年代写下这首诗，这是当时您对台湾政治和社会的看法。身为诗人，您经历过台湾许多重要历史的时刻，
那面对当代的台湾，你是否可以给我们一些期许呢？谢谢。有时候我觉得就我个人的生命的历程来说，过去我刚才有谈到，我的前半生是在戒严时期长大的那随着台湾的这个民主的发展，虽然很坎坷，但是往好的那方面去发展的，这是令人比较欣慰的。那就我的创作历程来说，其实我们都知道，尤其是这个本土的作家，尤其是像以前那样的一个时代，我们都是被当局是监视的。但是因为像律师社这样的一个刊物，它是比较纯粹文学的，它没有走上街头所以它只是从旁监视的后来我们在创办文学界的时代，文学界是1982年民国71年1982年成立的在当时负责监视我们的是警备总部警总的时代，这些人其实位阶都不高那他会到印刷厂去看你，偷偷的看你的这个要印刷的那个内容，看看什么东西是有什么东西。有一次这个调查局打电话给我，他说：“你们这个文学刊物里面有一段写说，这个从某某人接受这个蒋经国的邀请去吃早餐，然后吃完以后就要写捐献多少钱一位小说家在美国的这个廖先生的这个作者，他把他写出来了，他就说他在调查这个廖先生这位作者是谁，我就故意说他是从美国投稿过来的，我不认识这个第一点。后来这个高雄市的新闻局就约这个我们的这个编辑去说那一段刚才我谈那一段那个你们要删掉不可以印我说我们已经印好了怎么办呢？你要赔我我说你要赔我赔我好像是2500块还是多少赔我不然我们印了这样不行我那个编辑就跟他争取，结果高雄新闻是真的赔我们2500块后来我有把那个我们就偷藏的几本没有给他看嘛我保存起来了，不过现在都好像找不到那另外一件事就是即使到这个我们办文学台湾的时候，刚刚创刊没好久，文学台湾是1991年创刊的，那时候其实已经解严了嘛，照理说应该是比较开放的，但是还是他们在注意。我们在台北开了这个出版纪念会以后，回到家里面，我们这个杂志的社长陈功仁就被警总的一个人就叫去不是喝咖啡啦，是这个宾果室谈的但是那时候因为氛围但比较不一样，他不敢怎么样，他只是了解一下而已。但是我把这件事情，我们出版纪念会以后，社长还竟然接受约谈，我把它记录在我们的这个文学台湾的杂志上面我的意思说，当时应该政府已经要裁撤这个警总了我就念文章的内容写，大概就是说，你们都不知道你们要被裁撤，你们怎么还这样跋扈呢？所以当时他们大部分就是对于真正的纯文学杂志，它是比较没有政治性的，它是监看监视着所以我有一位朋友，他是在军中服务的，做到这个上校他有一次也在总统府服务嘛，他回来就告诉我说：“九明你们这些要注意一下，
里面还是都有我们的资料，还是都有资料。所以，但是他要把这个心监看监视的心放在比较重要的是有走上街头的，从事政治运动的人。那对于这个纯文学的这个方面，他是做资料而已，是没有怎么样。好，所以我觉得台湾经过这些30-40年来，有过这样的一个历史，而变成这样一个现在的一个这样的在各方面的一个情况，我觉得这是很多人的心血、付出代价、付出生命而争取过来的。那个我补充2句哈，那个走上街头的，或者说看你们在跟谁街头啊，这也是一个重点哦。那我有一个例子，就是讲那个李乔了哈，李乔今年应该超过90，特别90岁哦，是我们客家文学大佬，在当时候写那个小说啊，你要做任何批评爱谁你知道他怎么写吗？他在有一篇小说里面呢，讲到一个这个当时老 K 的廖培亚。这个廖培亚没有名字，廖培亚他给他一个号码，这个号码有意思，3874，这翻成德文人家就不懂什么意思哦。其实大家都知道嘛，廖培亚个374嘛，3874，他就用这种方式，这个在文学界里面是在文学各国的文学里面都有这种状况，面对这个独裁者其实。要做这种反讽的这个手法，郑医师干嘛呢？这个可能是那个 Q&A 的时间呢。好，那我先念出一下我们某一位观众所写的一个这个留言。那他是写说，期许郑炯明先生的诗，可以在台湾课堂上读。中国的诗也要读，台湾本土诗人的诗更要读他的诗很有台湾的感觉。那我想这个应该是一个为这个郑医师的一个回馈。那现在我们来到了我们最后的问题，是想要请教这个谢大师，您曾经多次在德国分享郑医师的诗，德国人对郑医师的作品有什么 feedback 呢？第一个郑炯明医师的诗已经有我这个手上这一本它的中文叫做《白色的思念》，那么它有一个德文名称叫做 Gedanken in Weiß， 这是一位汉学的学者，叫做 Thilo Diefenbach，Dr. Thilo Diefenbach， 他有个中文名叫做蒋永学那个他已经把它翻成，应该是2年前翻成的这个诗，在德国里面。那么在德国这一边，一般来讲，对我们台湾的诗是有一些少部分的一些讨论。那这一本诗集，我本来2年前我们就要邀这个郑医师过来，然后有一个巡回。那因为各种关系，后来又因为 SARS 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就暂时是延后。那我在这个地方，我也顺便可以讲一下，我们6月15号就是2个礼拜之后，6月15号，针对郑炯明医师这一首诗，就是狗的 Hund， 也已经翻译成德文了。那本台湾诗集卖了有上千本，前后可能还不止啊。那我们同样的这个题目，但是用德文，我们请了这一位Dr. Diefenbach 来谈郑炯明的诗，那当然也谈他的背景，我也会参与一起这个语谈。那另外请了一位当年戒严时代在台湾教书，在辅仁大学教书的德国教授，64天安门的时候，他人就在北京啊。那么6月15号我们会来谈这首诗，然后会来谈台湾，会来谈这个外国人怎么看台湾的诗，以及台湾在戒严时代的种种。那等于是现场由他们大家来分享。那么之后我们慢慢的会去做这一块的这个推广。
好，谢谢大师。那由于时间的关系，今天的 Q&A 就到这里为止。很抱歉，如果没有回答到所有观众的问题，那也谢谢郑医师与谢大使的精彩回应。这边再把时间交还给评分，谢谢。谢谢子晨。其实郑医师到现在还一直在写诗。前一阵子他写的一首诗是叫2020-0606。那我在这边就把它卖个关子，因为大家可以再去找这一首诗。还是郑医师现在有空帮我们朗读一下吗？你说那一首诗？2020-0606。但是现在没有在手上。我们可以请那一些附和中国共产党的人来念他们的诗，叫做哩哩啦啦。这一次我来念，因为我刚好在手上。这首诗叫做2020-0606。它不是一组密码，它是罢免市长投票的日子。这是一个值得纪念和欢呼的日子。这个城市的市民曾经授予他权力与荣耀，但是他背叛了他的主人。于是，愤怒的市民透过民主的程序收回权力和荣耀。哇，安尼念了很普通但是刚刚大使有提到那个3874，我就立刻想到这一首诗，想说也要分享一下给大家。台湾人近1个世纪以来，以音乐、艺术、文学、表演，努力保留和传承对这一块土地的认同才有今日民主自由的台湾那我们期盼前人的血泪不会白流，后人的苦心不会白费。各位今天的参与，让我们更深刻的感动到这一块土地的一个深刻的一个文化。刚刚大使有提到，就是说我们今天的座谈会的德文场在本月的15号，德国晚上时间7点举行。然后此外，我们也会在今年秋天的时候呢，也会以同舟共济的心情，将香港人相关主题的诗作纳入我们的规划。那要请各位能够关注故土台湾的脸书活动。非常感谢谢大使，非常感谢郑医师。我想最后要请你们两位再各用1分钟的时间，跟观众说几句话好吗？那先请郑医师。非常感谢这个谢大使以及各位工作人员辛苦的策划这场跨国的这个座谈会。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很难得的经验。那我们看到那个海报诗还有认同嘛诗抵抗认同。诗抵抗认同那我对这一点我突然想到，诗抵抗认同，那认同了以后要怎么办呢？我也想到这样，忽然我又找到这个许达然教授，有一次在谈我的诗的时候，他是用这个主体性的建构来谈。那我就认为诗抵抗认同了以后，就是要建构主体性。对于不管是你在这块土地自己的文化等等来建构，要属于自己的主体性的建构。那要从个人的主体性的建构，进而变成集体性的建构。这样的话，就是对于我们台湾的命运的未来，会有一个决定性的往好的方向来发展。这也是我们不只是我个人，我相信生活在台湾这块土地，以及在世界各地的从台湾出去的人，应该都有这样的一个共同的想法或者说梦想。谢谢。谢谢郑医师，有请谢大使。是，这个
郑总医师，你免甲我说多谢，我应该甲你说多谢哦。啊，你拄你讲的这个师抵抗认同，你还在问认同之后，我伫惊啥物呢？我伫惊讲师抵抗不是认同，师抵抗而认命。当然，任命有两种了哈，我被任命来当德国代表啊，也就是说，我们对自己命运的那一种认同是很重要的。那这个命运抓在我们手上，那么这个命运由谁来掌控？我刚刚有内外，内就是你对价值的寻找，这个很重要，但是外面呢、也要有烛光点亮。那我再强调一下，读诗。台湾人读诗，台湾人念诗歌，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那我当下不记念诗歌，你吃红奶嘛也使哦。那我常在讲说，台湾人对这块土地，我用四句话，这是我自己写的，不是诗啦，我写出来。用诗中兼换贴是无够，诗中兼换贴，走总唔惊涩，无酒无果汁，无钱搁倒贴。那么这种对土地的，我讲这种死心塌地。这种认同自由民主对外给单，我认为这是台湾很重要的立国的基础，这是我们的灯塔。这个光不是只给台湾，还要给我们外面的中国人、维吾尔族、西藏人、南蒙古人，还有香港人等等。谢谢你们，谢谢谢大使，谢谢两位嘉宾，各位跳堂咱台湾的朋友，各位关爱台湾的朋友，谢谢你今天的参与。座谈会的尾声，由吕德长笛音乐家刘世成为各位演出古代组曲的华尔兹。下次。